膀胱无力，德南桥上尿尿喷到乘船的游客。德国有名男子忍不住尿意，公然在桥上尿尿，意外喷到搭船欣赏美景的游客。根据柏林消防局的说法，这起事件发生在上周五晚间，有名男子突然想尿尿，于是突发奇想，跑到4公尺高的亚诺维茨桥上面撒尿。这时候刚好有一艘观光船经过，从天而降的尿液吓得船上的游客起身闪避，头就不小心撞到了桥梁底部，共造成4名游客受伤，最后他们被送到医院接受治疗。据独立报报道，受伤的游客分别为3女1男，包扎完后他们就出院了。目前警方正循线追查这名随地便溺的男子。据德国之声报道，这名男子因为他的诡异行径已经遭起诉。